大家好，我是杏子，好久不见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买了一个寿司的外卖，还没拆。哦，我知道。噔噔噔，原来我一说，噔噔，啊，居然对焦上了，是不是看着很诱惑？ OK， 看到吗？好像，反正对焦，这个我露脸了，这对焦都对我脸上了。你看家这个超可爱，真的，很少有这么就是这么仙女的包装，一般都是那种塑料袋。 倒点酱油，其实这种卷的寿司，大家可不可以教我读一下寿？我也不知道哪个是翘舌，哪个不翘舌，应该是寿啊不寿司，应该是这样。我跟你讲，闽南人讲这个。 翘舌简直是 disaster， 你知道吗？就是因为我们闽南话里面根本就没有翘舌音，所以说真的很痛苦，每次都讲不准。热狗，热死了！上次跟人家出差，然后那个人在嘲笑我们闽南人，他就说你们热死了，热死了！天哪！ 打不开，我去拿个剪刀。哎，我回来了。这是芥末，一点点就好。哦，我上次去就是我们公司去唱歌，就在 KTV， 然后刚好就点到一个那个鱿鱼丝，里面居然有芥末，然后我就是吃那个配酒，天哪！ 简直打开人生的一扇门，觉得特别好吃。这里面好像有五种卷，我现在也不知道它叫什么，反正看一下，好像用手啊，看得到吗？ 这个里面不知道是肉还是啥，反正上面是那个鳗鱼，吃看看。哇，好好吃哦！里面是鱼。 啊，这家真的好好吃哦！我是没有吃过。那之前有看我同学他们经常在点。这个是上面是蟹柳，中间有那个天妇罗炸虾。哎，这个太丑了，有点散掉。 这个也好吃。再给你们看一个，因为刚刚那个散了。看到吗？它其实上面已经有就酱料了，不用沾也可以。 很棒，好吃。对啊，喝的是立顿的绿茶。
吃寿司还是要喝一点热的茶比较好。哦，它是，哎，哦是这样，然后这样。那这颗就是新的口味了。哎呀，这颗又散了。哦，糟糕。这颗里面，这颗也根本夹不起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先吃了。这里面是熟的三文鱼。这个好好吃哦。那我研究一下。太容易散了。这样子。这就刚刚我吃的那个。这个是里面有熟的三文鱼，然后上面这个是就生的三文鱼，然后用那个应该是那个活式的那个喷枪，把上面芝士给融化了。这好吃。这后面有点小一点。OK， 这个是，这是上面是牛油果，然后中间有蟹柳，蟹柳不知道跟什么看不清，然后也是已经有淋了酱汁的，我就直接吃了。我没吃出来，除了蟹柳里面，另外一个是什么？还是全部都是蟹柳？这一颗就是口感是这么点评吗？我就按我自己的想法点评，感觉就是口感的层次没有刚刚那几个好，刚刚那几个就是你吃到不止一个味道，刚刚那颗就是牛油果味道有一点点，然后大部分就是里面蟹柳的味道。不知道为什么这一个就是上面会有的是鳗鱼，有的是牛油果，有的是虾，它里面都是一样。那我吃这颗虾的。里面是一样的，不然你们再看一下，除了蟹柳不知道还是什么，看得清吗？然后上面就是一颗虾。OK，它上面都撒了白芝麻，好香啊！
真的很好吃。这家让我挺惊艳的。然后是这个，这白萝卜吧，然后上面是一个芝士，然后这一个位置好像也是虾，炸虾，我吃吃看看是不是。哦，上面那个有点蛋糕的感觉。真的好像蛋糕啊！哦，黄色的不是萝卜，是芒果。你们看一下，它就是上面有撒一些那种椰丝，有没有？然后这感觉不是芝士，有点像蛋糕上面的那种什么东西。然后这个是芒果。这个是甜，有比较甜口的感觉，跟其他几个比起来，蛮特别的。很好吃。不好意思。那我现在所有口味都吃完了。我来说一下我比较喜欢哪几个。我选这个，这鳗鱼加三文鱼的，好吃。我挺喜欢吃，就是寿司里面我蛮喜欢吃鳗鱼的，还有那个鱼皮也很好吃。都加到寿司上去了，好。还挺饱了，它每一颗都还蛮大一颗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喜欢这个，就是生的，我这一侧是那个头。还有一个就喜欢这个生的三文鱼加熟的三文鱼，这个。这个是最好吃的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生的三文鱼就是加芝士火炙之后，真的超好吃的。好吃。好饱啊！今天说的话比较多，不是比较多，是很多。就其实我录视频，我也不知道你们喜欢就是这样子的，还是说，我现在录的那种感觉
等一下，打个嗝。还是我现在大部分录的那种，就是食物可以离镜头很近，然后就是你们可以看这个吃的非常的清楚，就很诱人，有没有？然后但是那样子的话，因为其实我是把，我怎么突然间一直在卷舌，就是其实我是把那个食物垫得很高嘛，然后垫得很高之后，我吃东西，其实我又离食物有一段距离，因为我相机在前面，然后我食物离得很近，那我又有一段距离，那我这样吃的话，就是很不方便，因为位置嘛，我们平时谁会把碗垫这么高，对不对？都是这样子吃，对不对？然后所以说这样吃的话就是会不方便，而且就是有很多人说我吃的太小口，那就是因为很难夹很难吃，所以说我才吃的比较小口的。但是细嚼慢咽嘛，对不对？挺好的。我想知道你们更喜欢这样子的，还是说那样子也喜欢？反正我可以穿插的录嘛，对不对？反正录视频就是开心就好。好，我不吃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很饱了，再吃下去我也享受不了这个味蕾带给我的快乐。OK， 那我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了，拜拜，拜拜。